好，接下来我们这个要进入到第二站的最后一题，第4题。好，所以呢这一题呢是在做这个亚铁含量的测定。这个亚铁呢是我们的 Fe 正2，是2价的，我们叫做亚铁。所以呢，我们的 sample 呢就是这个亚铁的4样。所以呢，亚铁要做这个亚铁的含量的测定。好，所以呢。先做一个解释了哈，所以呢，在这个酸性水溶液之中呢，在酸性的水溶液之中，以过锰酸钾，过锰酸钾呢，将亚铁离子呢反应之后呢，它会反应变成这个铁离子，这个铁离子呢是这个正3价的，正3价的铁离子，所以呢，间接我们就可以测定这个样品的亚铁的含量，好，所以呢，第一个呢。我们要先去做这个过锰酸钾，过锰酸钾呢，我们要先去做一个定量，所以呢，怎么去做这个过锰酸钾的定量？我们呢是用这个草酸钠，Na2C2O4 这个草酸钠呢，去跟这个过锰酸钾呢去做反应，由这个反应式呢，我们就可以得到这个过锰酸钾的这个浓度，间接呢，我们就可以得到这个过锰酸钾这个标准溶液的这个浓度是多少？知道了这个过锰酸钾的浓液浓度多少之后呢，再去量测、精称这个亚铁的这个样品，然后呢，再用这个过锰酸钾呢去滴定这一个亚铁的这一个样品，然后呢，间接呢，我们就可以求得这个亚铁的含量。好 ，OK， 所以呢，第一个呢实验呢，我们就要去配置这个0.05m 的草酸钠的标准溶液的配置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先去精称0.67加减0.05克的这个草酸钠，然后呢，用试剂水呢溶解定量，用定量瓶定量到100毫升，定量到100毫升。好，第二件事情呢，就是用0.02m 的过锰酸钾，这市场准备的标准溶液的浓度的标定，就是取上述这个20毫升的这个草酸钠的标准溶液，20毫升我们用这个球形吸量管，然后呢用1m 的硫酸，这1m 的硫酸呢市场会准备给你，用1m 的硫酸呢溶解稀释到这个50毫升，所以呢。同学呢，只要用这个量筒量取这个30毫升，然后呢加进去就会到达50毫升。好，之后呢要加热到70度左右，70度C 左右。因为呢，在这个草酸钠跟过锰酸钾的反应之中呢，在酸性的溶液之下反应呢，要温度呢够高呢，它的反应性呢才会完全。所以呢，通常要加热到70度C 左右。所以呢，同学呢，如果在操作这个加热板有问题的话呢，一定要跟这个评审老师提出反应，评审老师会告诉你那台加热板是怎么操作的，OK， 同学要注意一下。好，所以呢，加热之后呢，再由过锰酸钾溶液呢去滴定，去滴定到这个浅红色，所以呢，原本我们配置好这个草酸钠呢是无色的。之后呢，我们的过锰酸钾呢是紫色的，慢慢的滴到它变成这个浅红色的时候呢，就是到达这个滴定终点，就是维持30秒不褪色，就是到达滴定终点。好，所以呢这个地方呢要重复标定2次，所以呢要计算过锰酸钾标准溶液的浓度，所以呢这个地方要注意一下，要标定2次。好，从这里的实验之中呢，我们就可以算出这个过锰酸钾标准溶液的浓度是多少。好，之后呢，下一个实验呢，就是我们要去称取0.60加减0.05克的这个样品，就是市场提供的这个不是很纯的亚铁的这个样品，然后呢，再用1m的硫酸溶液呢稀释到50毫升，所以呢，你可以用量筒装取50毫升之后呢，重复的冲洗这一个称量瓶里面的 sample， 所以呢，之后呢，把它稀释到50毫升之后呢，再用这个过锰酸钾呢去做滴定，滴定到这个浅红色，然后呢维持30秒褪色之后呢，这个呢就到达这个滴定终点。
好，所以呢，这里呢，同样的，它也是要做这个重复滴定2次，所以呢，重复滴定2次之后呢，计算样品中亚铁含量的平均值，好，所以呢，就完成了我们这个可以算出亚铁样品中的含量到底是多少。OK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要来示范这个亚铁含量的测定的操作过程啊。好，所以呢，第一个呢，我们要去量测这个0.05m 的这个草酸钠标准溶液的配置。好，怎么去配置0.05的草酸钠的溶液呢？就是去精称0.67再加减0.05克的草酸钠。好，所以呢，开始我们来量测这个0.67克的草酸钠。好，草酸钠呢，分子式呢是 Ca2C2O4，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刚要开始量测0.67克的草酸钠。好，先用卫生纸呢，尽量的把这个称量瓶擦干。好，归零完之后呢，我们就开始称取这个0.67克的草酸钠。好，称取好之后呢，我们把这个称量瓶取出。好，归零完之后呢，我们再将这个量瓶置入。好，然后呢，读取它的总重，把它抄写在你的报表上面。18.8009。好，此时我们的这个总重是18.8009克。好，再将这个称量瓶取出，倒至我们的烧杯。好，待会我们要用这个试剂水呢溶解之后呢，定量到100 cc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再先把这个空瓶呢置回去，看这个空瓶重是多少，把它抄到你的报表上面。18.1343。好，此时我们的空瓶重是18.1343克。好，所以呢，总重减掉空瓶重得到的净重呢，就是这一个0.6666克。好，非常漂亮的数字啊哈。好，我们开始，我们要用试剂水把它稍作溶解。溶解之后呢，我们要做一个定量，定量瓶定量到这个100 cc。好，然后呢，把它倒至定量瓶。
们可以用这个拨棒呢稍作辅助。同学注意一下，这个碳酸钠呢，它的水溶性呢不是很好，所以呢可以做多次的冲洗之后呢，把它全部呢倒至这个倒至这个100 CC 的量瓶里面。好，然后做充分的混合。好，检视有没有全部溶解。好，然后呢之后呢放置到我们的桌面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先把这个报表的地方呢，我们来先做一个解释跟填写。好，同学看到荧幕这里呢，我们把它配置成100毫升，所以呢，我们这个地方呢打上100毫升。好，接下来他要请你算这一个草酸钠的这一个末浓度，好，所以呢，并写出这个计算式。好，还有它的单位。好，所以呢，同学可以看到这个草酸钠的这个末浓度呢，就是克除以分子量再除以公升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这个克数呢，就是净重0.6666克。好，再除以分子量，分子量呢，这个草酸钠的分子量呢是这个。好，经过计算之后呢，分子量是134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把它配置成100毫升，所以100毫升呢要变成公升，要除以1000，就会变成公升。好，所以呢，这个除出来的这一个就是我们的草酸钠的末浓度。好，经过计算之后呢，我们算出来这个草酸钠的末浓度呢是这个0.0497。好，末浓度后面呢，请同学呢要打上单位。好，把这个数值呢填写到你的格子上，就是0.0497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把刚才我们把这个草酸钠的这个浓度呢确定好之后呢，我们接下来就要来用这个过锰酸钾呢。来去滴这一个草酸钠的标准溶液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先取这个20毫升的草酸钠标准溶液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用这个球形吸氧管吸取20毫升的草酸钠标准溶液。好，记得要球形吸氧管要稍作润洗。好，再将废液我们倒至这一个杯里面。好，然后吸取20毫升的草酸钠标准溶液。
到20毫升之后呢，我们把它装进去我们的三角锥形瓶。好，漏完之后我们停滞5秒，1、2、3、4、5，好。然后呢，我们要把这个草酸钠呢稀释到用1m 的硫酸呢稀释到50cc。好，所以呢刚才已经吸了20，好，所以呢我们用这个2桶呢，装30cc 的1m 的硫酸，稀释这个草酸钠溶液。我们可以用这个滴管去做一个辅助，量测准确的30cc 呢，然后把30cc 倒至这个三角瓶里面。好，之后呢，我们下一个动作呢，就是去加热到70度C 左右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把它放置在这一个加热板上面。好，然后呢，可以辅助以温度计。好，我们置放这个温度计，好，斜放就可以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做这个用滴定管呢，里面装填这个过锰酸钾去滴定这个我们的这个草酸钠的标准溶液。好，所以我们开始做这个填充。填充之前呢，要做这个润洗的动作。好，滴定前先将滴定管前端的空气排除。好，装填好之后呢，我们就开始做滴定。好，同学呢，记得小心的、慢慢的滴定，好，记得千万呢一定要一直摇啊，因为呢这个反应呢比较慢，所以呢它呢这个颜色方面呢，很容易做误判，所以呢滴了之后呢变成有颜色，你看到这一个紫红色，尽量的把它摇一摇之后呢，它就会变成无色。
所以在滴定的时候尽量的慢。同学要注意，这个在滴定的时候呢，我们这个加热的这个草酸钠呢，要保持在70度左右的时候呢，还微热的时候呢，就要去滴定，千万不要让它冷却，也不需要冷却，冷却到其他的温度更低，低于70度的时候呢，再去滴定的时候呢，这个反应性就不大一样了。所以呢，同学在加热到70度之后呢，尽量能够尽快的去做滴定的动作。好，经过摇晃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的这一个瓶子里面呢，已经变成粉红色，变成粉红色。然后呢，我们呢等到30秒，它不褪色之后呢，我们就说它已经到达了滴定终点，所以呢，我们等待30秒之后，再摇一次。好 ，OK， 这个就代表到达了滴定终点。好 ，OK， 好，此时呢，我们看我们的读数是多少，把它填写到我们的报表上面。16.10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的这个滴定初读数呢是0。好，中读数是16.10毫升。所以呢，滴定体积是这个16.10毫升。好，我们把这个草酸钠的标准溶液呢，它取量是这一个20 cc。好，所以我们填上20。好，这个实验呢，我们要做2次，就是重复1次。好，所以呢，总共2次。所以呢，第2次我们经过实验的结果，初读数是0。中读数呢是16.20毫升，所以呢，我们的滴定体积呢是这个16.20毫升。好，所以呢，这个反应呢就是草酸钠跟我们的这个过锰酸钾呢去做这个滴定。所以呢，它要你算出这个过锰酸钾的标准溶液的浓度到底是多少？所以呢，它要你写出这个计算式跟这个量测的结果跟单位。好，所以呢，老师在这个左边的白板这边呢，跟各位做一个说明。好，接下来跟同学解释一下。它这里呢要叫你用这个，刚刚我们做这个过锰酸钾去滴定这个草酸钠的实验。所以呢，它的反应式呢就是过锰酸钾跟这个草酸钠，这个过锰酸钾去滴定这个草酸钠，之后呢，加酸性溶液之下，之后呢，它会变成什么？我们
离子，还有二氧化碳，还有水。所以呢，这个方程式比较复杂一点，同学要知道一下。好，所以呢，主要的重点呢，在这两个人身上，在这两个人身上。所以呢，我们刚才已经知道，已经配置好这个草酸的这个末浓度。在第一个实验的时候，我们已经测定好这个草酸的末浓度是0.0497末浓度。好，之后呢，我们用这个去滴定，用这个去滴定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知道呢，这个的末浓度之后，所以呢，我们用这个过锰酸钾去滴定，滴定第一次还有第二次，因为要重复做滴定，所以呢，第一次呢，过锰酸钾我们滴了16.1毫升，第二次呢，我们滴了过锰酸钾呢16.2毫升，所以呢，这个是过锰酸钾的滴的量值，过锰酸钾滴的量值。好，那因为要做2次，所以呢，做2次完之后呢，我们把这2次呢的数值呢加起来是16.10加16.20除以2，它的平均值呢就是要加16.15毫升。OK， 好，所以呢，这个同学呢，我们可以从这个草酸钠的这个浓度呢，因为我们取了20，草酸钠的这个标准溶液我们取了20之后呢，再去用这个过锰酸钾去滴它，所以呢，原则上我们可以知道，我们取了20cc 的这个草酸钠的末数是多少？末数就是草酸钠的末浓度乘以草酸钠的取的量是20cc， 我们除1000就会变成公升，所以呢，末浓度乘以公升数，这个乘出来就是末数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知道了这个草酸钠的末数，就可以去反推这个过锰酸钾的这个末数。好，那我们可以用比的方式，这个过锰酸钾比上草酸钠的这个前面的系数比是2比5，2比5，我们说这个方程式前面的系数比呢会等于我们的末数比，所以呢，我们就用2比5比上过锰酸钾不知道的，这个是要求的，但是呢，我们知道过锰酸钾呢平均滴了16.15，所以呢，我把它填进去16.15，那换算成公升，我们就除1000。好，然后呢，这个是我们刚才知道的，这个是草酸钠的末数0.0497乘以20除1000。好，所以呢，这个是过锰酸钾的末数，这个是草酸钠的末数，所以呢，末数比会等于前面的系数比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把它写成一个式子，所以呢，2比上5，好，要等于不知道，所以呢乘以这个数值，因为呢左边都除以了1000，所以呢我们可以把它简写成这样子。好，所以呢透过这个式子2比5会等于这个比上这个，所以呢我们就可以推得过锰酸钾的末浓度要等于0.0246末。好，所以呢，从这个算式呢，我们就可以知道，这个我们的过锰酸钾的浓度呢是这个0.0246末浓度。所以呢，我们把这一个数据呢填写到我们的报表上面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这里呢，过锰酸钾的标准溶液要把它填写成0.0246末浓度。好，所以呢，并且把这个算式呢，照刚才白板的呢，把它填写上去，就可以了。记得这个量值呢，要把它加起来除以2，才是我们的平均值。OK， 好。好，刚才我们已经做完了这个过锰酸钾的标准溶液的浓度，已经知道了。好。
之后呢，我们就要去称取这个亚铁的式样，好，所以呢，用这个亚铁式样呢，我们要去称取啊，亚铁式样呢是这个液态的，哦，是这个液态的，哦，所以呢，我们在称取的时候呢，同学要注意一下，哦，跟固态的不大相同，好，所以呢，好，我们要称取0.6克的这个亚铁式样，好，所以呢，首先我们先将这个称量瓶用卫生纸擦到非常干。好，之后呢，将天平归零。好，天平归零完之后呢，好，我们就把这一个量瓶称入。好，称入之后呢，我们看我们的这个空瓶的读数是多少？好，填写到我们的报表上面去。15.8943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的空瓶重呢是15.8943。好。接下来我们再把它归零，好，将天平归零。天平归零之后呢，好，我们要称取这个0.6克的亚铁式样。好，之后取出，好，取出之后呢，天平归零。好，归零完之后呢，我们要称总重，好，将这个称量瓶放入。好，读取读数，好，把读数填写到我们的报表上面。16.5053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看到我们的总重是16.5053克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的这个净重就是16.5053。减掉15.8943，好，所以呢，净重是0.6110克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要用这个1M 的这个硫酸呢，去把它稀释到这个50毫升，哦，稀释到50毫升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用这个硫酸，哦，用这个量筒，哦，量取50 CC。哦，用眼睛去平视，哦，看是不是到达。好，好，然后呢，将这个量筒里面的1M 的硫酸倒至烧杯。好，倒至烧杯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用这个滴管，哦，去辅助将这个称量瓶里面的这一个亚铁式样呢，把它润洗到我们的三角瓶里面。好，其余的我们就把它倒至三角瓶里面。好，就完成了稀释到50 CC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要用这个过锰酸钾标准溶液呢，去滴定它，要滴定到粉红色，维持30秒不褪色，就到达我们的这个滴定终点。好，所以呢，刚才我们已经有用过这个过锰酸钾。滴定过，所以呢，我们只要直接进行做填充的动作即可。好，调整我们的滴定管是不是到达0的位置？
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就开始做滴定的动作，好，滴到粉红色为止。同学注意，在滴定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摇动这个三角形，哦，这样子才能够让它均匀的混合。好，此时呢，已经变成粉红色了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让它停滞30秒，好，看它是不是会让这个不会褪色。好，经过30秒之后呢，我们发现这一个已经不会褪色了。好，所以呢就到达我们的滴定终点。好，所以呢我们读取我们的滴定管里面的读数数值呢，把它填写到你的报表上面。好，所以呢我们看到荧幕呢，我们的初读数是0，好，中读数呢到是15.50毫升。所以呢，我们的滴定体积呢也是15.0毫升。好，做完了这个第一次的这个滴定之后呢，这个实验呢我们要做2次，要做2次，所以呢要称第2次的总重，第2次的这个重量了哈。所以呢，第2次的我们称取的这个总重呢是16.5030克，空瓶重呢是15.8940克，所以呢，我们换算的结果，这个净重呢就是0.6090克。好，所以呢，称取了这个之后呢，我们做这个滴定，用过锰酸钾去做滴定。好，这个过锰酸钾的滴定呢，第2次的初读数是0。中读数是15.48毫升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的滴定体积第2次呢是15.48毫升。好，滴定了2次，称取了2次的这个亚铁之后呢，还有这个滴定的这个过锰酸钾之后呢，所以呢，它要你算这个样品亚铁的含量的百分比。第1次是多少？第2次是多少？好，那样品的平均就是2个加起来除以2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在这个白板上呢，跟各位做一个说明。好，同学看到了这2个式子呢，是我们的这个亚铁的这个含量的这个实验的两个方程式。第一个呢，就是这个过锰酸钾。过锰酸钾呢，我们用这个草酸，呢去做标定，所以呢，这个是过锰酸钾加草酸，再加酸，一个酸之后呢，就会变成锰离子再加 CO2 再加8个水。好，第2个实验呢，我们知道了这一个过锰酸钾的这一个墨浓度之后呢，我们去称取这个亚铁的式样，之后呢，用这个过锰酸钾呢去跟这个亚铁式样呢去做反应，之后呢再加酸，就会变成这个正三价的铁离子，
之后呢，它会变成这个锰离子再加4倍的这一个水，加4倍的水。所以呢，这个就是我们2个的这个化学反应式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它要去做这个亚铁4样的这个百分比浓度，它的里面的这个含量是多少？所以呢，我们知道这个过锰酸钾这个浓度呢是这个0.0246摩浓度，那第一次呢，我们滴了大概是15.50毫升的过锰酸钾，所以呢，把它换算成这个公升，所以呢是除以1000，所以呢，过锰酸钾的浓度乘以这个滴定的公升数，这个乘起来呢就是这个过锰酸钾的摩数，这个摩数。好，因为这个过锰酸钾摩数，跟这个亚铁的这个摩数的比值呢是5:1，是5:1的关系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从这个过锰酸钾这一个浓度呢，去换算这个亚铁的这一个浓度。所以呢，我们这个数值呢要再乘以5，乘以5。好，所以乘以5了之后呢，就会变成这个亚铁的这一个摩数。知道这个摩数之后呢，再去乘以这个铁的这个分子量，分子量是55.85，然后呢，再去除以乘出来之后呢，这个呢就是我们这个亚铁里面的含量的克数。那么我们去称取这个0.6110的这个克，是我们之前称的这个亚铁的重量。所以呢，去除以这个0.6110克，再乘以百分比呢，我们就可以算出这个亚铁的含量呢是这个17.42%。好，那这个呢是第2次的这个滴定过程。滴定的第2次呢是滴定的15.48。同样是乘以5倍。这个因为是1:5的关系，所以呢再乘以铁的分子量。之后呢再除以第2次的称重是0.6090克，再乘以百分比，就可以知道它的占的百分比是17.46%。好，那再把第1次跟第2次的2个加起来除以2，就会等于17.44%。所以呢，我们就把这个含量呢，把它填到我们的报表上面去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看到这个报表，第1次呢，我们就把它填写这个17.42%。第2次呢是17.46%。好，2个平均就是亚铁含量，就是2个加起来除以2是17.44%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报表呢，把它填得完整。好 ，OK。